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洞见卓越。鸡蛋一直被誉为全营养食品，几乎含有人体所需的全部营养素，其中包括蛋白质、脂肪、卵黄素、卵磷脂、维生素、铁、钙、钾等。蛋白质是人体组织和细胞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对于身体的生长、修复和维护起着关键作用。鸡蛋中的蛋白质含有人体必需的8种氨基酸，且组成比例与人体组成模式接近，易于被人体吸收利用，是优质蛋白质的良好来源。脂肪主要集中在蛋黄中，蛋黄还含有卵磷脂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等。卵磷脂对神经系统和大脑的发育和功能维持具有重要意义，有助于改善神经系统的功能，是健脑益智的较好食物。经常食用可以提高记忆力，防止老年人记忆力减退。此外，鸡蛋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B2， 它能分解和氧化人体内的致癌物质，预防细胞癌变。同时，所含的微量元素硒和锌也能起到很好的抗癌作用，这使得鸡蛋在防癌抗癌方面具有一定的潜力。从科学角度来看，鸡蛋中的多种营养成分协同作用，可能对癌症的预防和治疗产生积极影响。维生素 B2 参与体内的生物氧化过程，能够帮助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减少自由基对细胞 DNA 的损伤，从而降低细胞癌变的风险。微量元素硒是一种抗氧化剂，它可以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调节细胞的生长和凋亡，抑制癌细胞的生长和扩散。锌则在维持细胞正常的代谢和功能方面发挥重要作用，对于免疫系统的正常运作也至关重要。当人体免疫系统功能强大时，能够更好地识别和清除癌细胞，从而起到防癌抗癌的效果。中医理论下鸡蛋的药用价值。1. 药食两用的特性。中医认为鸡蛋可以药食两用。在日常生活中，鸡蛋是常见的食材，能为人体补充丰富的营养。在中医药领域，鸡蛋也常被用于治疗疾病，它具有滋阴润燥、养血补气的功效。无论是作为食补还是制作药膳，鸡蛋都扮演着补充营养与治疗疾病的双重角色。2. 对五脏的调养作用。中医讲究人体的整体性和五脏的平衡协调。鸡蛋结合不同药食同源的食材进行烹饪，会对五脏产生不同的功效，有助于调养五脏，维持身体的健康状态。中医6大蛋疗秘方。1. 鸡蛋配红花籽油。护心，首先将鸡蛋打散，加入牛奶，沿着一个方向搅匀，然后起锅烧水，水开后将搅匀的蛋液上锅蒸，蒸至7、8分钟。最后加入适量红花籽油即可。红花籽油中的亚油酸为不饱和脂肪酸，含量约为 67.8%， 是已知亚油酸含量最高的植物。亚油酸可以保护血管，强心护心。搭配鸡蛋与牛奶中的蛋白质，更能提升保护心脏的效果。心脏在人体五脏中起着主宰血液循环的重要作用。通过食用鸡蛋配红花籽油的药膳，可以在一定程度上养护心脏，促进心脏的正常功能，维持血液循环的稳定。适用于心脏功能较弱、有心血管疾病风险的人群，如中老年人、长期熬夜者、患有高血压等慢性疾病的人群。鸡蛋搭配枸杞补肾。做法：起锅烧水，将酒酿倒入，煮沸后搅拌，接着加入枸杞，打入整颗鸡蛋或倒入蛋液，大火煮开。出锅前放入白糖即可。枸杞入肾经，能滋补肾脏。酒酿又称醪糟，能补肾虚，治疗虚劳泄泻，缓解腰酸膝痛。加入鸡蛋可补肾气，益肾阴。肾脏是人体的重要排泄和生殖器官，肾的精气充足，对于维持人体的生长发育、生殖功能和新陈代谢等方面都至关重要。枸杞酒酿蛋可以补充肾脏所需的精气，改善肾脏功能，增强身体的免疫力。适用于肾虚人群，表现为腰膝酸软、头晕耳鸣、性功能减退、
夜尿频多等症状的人群，尤其适合在冬季食用，以达到补肾防寒的效果。鸡蛋搭配百合润肺，将百合浸泡洗净，起锅烧水放百合炖1小时至软烂，将鸡蛋取黄去青，充分搅拌后倒入汤锅中，撒入盐，淋入香油，再略炖片刻即可。百合归肺经，具有一定养阴润肺的功效，能上清痰火，补益肺虚。与鸡蛋同蒸会降低百合的寒性，增加润肺的效果。鸡蛋能够辅助养血滋阴，与百合同时还可以起到补虚养身的效果。肺主气，司呼吸，是人体与外界进行气体交换的重要器官。通过食用鸡蛋搭配百合的药膳，可以滋润肺部，清除肺部的燥热和痰液，改善肺部的通气功能，增强肺部的抵抗力。适用于肺燥咳嗽、干咳少痰、咽干口燥等症状的人群，如长期吸烟人群、患有慢性支气管炎等呼吸道疾病的人群。鸡蛋搭配山药、健脾，山药去皮洗净切片，蛋液搅匀，生姜切丝。起锅烧油，油温7成热，倒入鸡蛋炒熟备用。重新起锅烧油，7成热，倒入姜丝煸香，倒入山药片，炒熟至软。加入鸡蛋共同煸炒，再加入适量青椒及调味品，再炒1-2分钟即可食用。山药入脾经，可健脾和胃，增进食欲，降低血糖，可辅助治疗脾虚食少、泄便溏等症状。搭配鸡蛋同时对脾胃虚弱、消化不良有调理作用，并提升机体免疫力。脾胃是人体消化吸收的重要器官，脾胃功能正常，人体才能有效地摄取和利用食物中的营养物质。鸡蛋搭配山药的药膳，可以增强脾胃的运化功能，促进食物的消化和吸收，改善脾胃虚弱的症状。适用于脾胃虚弱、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、腹胀腹泻等症状的人群，尤其是儿童和老年人，他们的脾胃功能相对较弱。斑毛烧鸡蛋抗癌止痛，需谨慎使用，用红皮鸡蛋1个，敲开1小孔，放入已经去头赤足的大斑毛1-3只，体质弱者可用小斑毛2-6只，同样需要去头赤足。再用纸和黄泥裹好，置于火上烤熟，去掉斑毛，只吃鸡蛋，早晚分服。斑毛的主要成分为斑毛素，其抗肿瘤机制主要是抑制癌细胞的蛋白质合成，降低肿瘤激素水平及影响肿瘤细胞的核酸代谢等。动物实验发现，斑毛对多种肿瘤具有明显的抑制作用。近年来，斑毛制剂被广泛应用于临床，具有一定的抗癌止痛功效，部分患者用药后病灶缩小或消失。斑毛与放疗、化疗配合使用时，不仅可以提高疗效，还具有一定升高白细胞的作用，可以用于治疗肝癌、胃癌、肺癌、乳癌、食管癌和结直肠癌等多种癌症疼痛的患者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本方有一定的不良反应，主要表现为消化道和泌尿系统两方面，如口腔溃疡、咽部黏膜充血、灼痛、胃脘部不适或恶心、食欲减退、轻微腹泻、尿频、尿急、尿痛、肾或血尿等。一般反应轻者不用停药，多饮绿茶或对症处理即可。泌尿系统症状严重者应停药数天。个别患者服药后，心电图提示心肌损害，所以服药期间应注意心脏情况，定期检测肝肾功能。因此，使用此秘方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。鸡蛋银耳羹养心安神，将银耳泡发，去蒂撕成小朵，放入锅中加水炖煮至软烂。将鸡蛋打入碗中，搅匀后慢慢倒入锅中，边倒边搅拌，形成蛋花。加入适量冰糖，继续煮至冰糖融化即可。银耳具有滋阴润肺、养胃生津的功效，能滋养阴液，润燥清热。鸡蛋可养血安神，搭配银耳煮成羹，能够起到养心安神的作用。心主神明，人的精神、意识和思维活动都与心的功能密切相关。当心血充足，
心神安宁时，人才能保持良好的精神状态和睡眠质量，适用于心烦失眠、心悸多梦、神经衰弱等症状的人群，尤其适合工作压力大、精神紧张的人群。淡疗秘方的应用与注意事项，不同季节的应用。一、春季。春季是万物生发的季节，人体的阳气也开始生发，此时可以多食用鸡蛋搭配枸杞的药膳，以补肾养肝，顺应春季阳气生发的特点，增强身体的免疫力，预防疾病的发生。二、夏季。夏季气候炎热，人体容易出现肺燥、阴虚等症状，鸡蛋搭配百合的药膳是不错的选择，它可以滋润肺部，清除燥热，起到清热解暑、养心安神的作用。三、秋季。秋季气候干燥，容易损伤人体的津液，鸡蛋银耳羹能够滋阴润燥，补充人体的津液，缓解秋燥带来的不适症状，如咽干口燥、皮肤干燥等。四、冬季。冬季天气寒冷，人体需要更多的热量来维持体温，鸡蛋配红花籽油的药膳可以养护心脏，促进血液循环，为身体提供温暖和能量。同时，鸡蛋搭配山药的药膳也适合冬季食用，以健脾养胃，增强身体的抵抗力。个体差异的考虑，不同人的体质和健康状况不同，在选择淡疗秘方时，需要根据自身情况进行调整。例如，体质虚寒的人可以适当多食用一些温热性的药膳，如鸡蛋搭配枸杞、红花籽油等。体质燥热的人则可以选择一些清凉滋润的药膳，如鸡蛋搭配百合、银耳等。对于患有某些疾病的人群，如糖尿病患者，在食用鸡蛋搭配山药的药膳时，需要注意控制山药的用量，以免引起血糖升高。高血压患者在食用鸡蛋配红花籽油的药膳时，要注意控制油的用量，避免摄入过多的脂肪。注意事项：一、食材选择新鲜、无变质的鸡蛋和其他食材。鸡蛋要选择表面清洁、无裂缝的，其他食材也要保证新鲜、无污染。二、烹饪方法。在烹饪过程中，要注意掌握好火候和时间，避免营养成分的流失。例如，蒸鸡蛋时要注意火候适中，时间不宜过长，以免鸡蛋变老，影响口感和营养。三、食用量。虽然淡疗秘方具有一定的养生功效，但也不能过量食用，要根据个人的身体状况和需求，合理控制食用量。一般来说，每天食用1-2个鸡蛋为宜。四、过敏反应。有些人可能对鸡蛋或其他食材过敏，在食用淡疗秘方前要确保自己没有过敏史。如果在食用过程中出现过敏反应，如皮疹、瘙痒、呼吸困难等，应立即停止食用，并及时就医。结合现代医学的综合保健，医与西医治疗的协同作用，虽然中医淡疗秘方在调养身体、预防疾病方面具有一定的优势，但不能替代现代医学的治疗。在癌症治疗等方面，斑毛烧鸡蛋等秘方可以作为辅助治疗手段，与西医的手术、放疗、化疗等方法相结合，提高治疗效果。例如，斑毛制剂与放疗、化疗配合使用时，不仅可以提高疗效，还具有一定升高白细胞的作用，能够减轻放疗、化疗对人体的副作用。二、健康生活方式的配合。要达到更好的保健效果，还需要结合健康的生活方式，保持均衡的饮食，多吃蔬菜水果，减少油腻、辛辣、刺激性食物的摄入，适量运动，增强体质，提高身体的免疫力，保持充足的睡眠，避免熬夜，让身体得到充分的休息和恢复，戒烟限酒，减少对身体的伤害。鸡蛋作为一种常见的食材，不仅营养丰富，而且在中医理论中具有重要的药用价值。中医的6大淡疗秘方，通过将鸡蛋与不同的食材搭配，能够对五脏进行调养，减轻发炎症状，甚至在一定程度上具有抗癌的潜力。然而，在应用这些秘方时，我们要充分考虑个体差异和注意事项，
结合现代医学的综合保健方法，才能更好地发挥鸡蛋的养生功效，守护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同时，对于一些具有特殊功效的秘方，如斑毛烧鸡蛋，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使用，确保安全有效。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，我们应该充分利用中医的智慧和现代医学的成果，为自己的健康保驾护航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可以分享给身边更多有需要的朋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了。